知道，这样算成功吗？非常成功。听说还不错，对，挺好的，很棒。然后现在慢慢对，我们其实我们想说，哎，哪里会出包啊？哪里会出包？结果都没有。嗨，诺诺又见面了。今天是第一次来爱奇艺大厦。对，今天是第一次来爱奇艺。有什么计划呢？我今天要为生日会做一个准备。我希望可以表现得好一点，对，不要出差错。这边是爱奇艺的办公区，然后走到头是演播室。嗨，你们好，老师好。哎，怎么没有人说话？睡着了吗？来，好，看这里，三、二、一。汤汤，最近过得怎么样啊？最近天气转凉了，你有没有多穿一些衣服呢？记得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不要感冒了。因为我最近一直在工作，所以没有办法时常关心你。三二一，走。过了。出框了。真的很难控制耶。你想看我跳舞吗？如果你想看，你 Q， 我就跳。希望这支舞蹈能够在我无法立刻出现的时候，一直跟我。三二一，走。要酷了是不是？好，那老师，我们从我胸口出来，然后我推到最远的时候，我也推，然后碰的时候，你荧幕推，一二，我的汗，这很难，然后下来。下来之后，好吧，他拿那个雨伞，来吧，你要那个吊绳，那个下来，这个手好像怪怪的，我手好像不能，等于说我必须要，我的手还是得下去。现在时间已经不早了，今天辛苦大家了，跟我工作那么多。其实今天第一次来到爱奇艺这个大楼啊，原本想说要逛一下，然后跟大家打个招呼，可是大家都下班了。哦，要道别了吗？拜拜。现在呢，我们来一一的揭晓爱奇艺娱乐精心帮我准备的18岁。陈经理，总共有18个，对，2岁。有吸管吗？准备吸管。然后看一下我们的，哎，这是几岁了？是一只狗狗哎，很用心，知道我很喜欢狗狗。哇哦，这个厉害。知道我喜欢火影忍者，对，其实我非常喜欢火影忍者。Okay, let me see， 10岁，哎，这是10岁，怎么又变兔耳朵了？我刚才拿下一个，哎，这个是我算是意义重大的一个东西，虽然说它的内里没有粉红色，不过我大概知道它想要表示什么，非常的感谢它。12岁。这个呢，应该是我103岁的时候跳女孩要穿的，期待下一次能够再跳女孩。这个衣服保存，好吧，衣服要整好。哎，早安呢？周六的早晨这么早就开始工作了，几点起来的？我想一下哦，5点半，5点半，今天5点半就起了，对。今天来拍生日会的类似 MV 的东西，
这个场景很像个教室啊。对，这就是教室。所以作业写完了，听说你在住的地方还在写作业。那没办法，对啊，他会偶尔会寄来啊，对啊。祝你拍摄顺利。谢谢，那今天麻烦了。加油。学校的部分其实第一个我觉得他参与到的是我以前的高中生活，那里面其实有安排几位女演员女同学，那他们的存在其实就是我的粉丝们。来，快点回放，三二一开始。像第一个女孩她可能在里面可能有点郁闷啊，又或者是说有一点不开心无聊或什么，但是我把我的作品的音乐可能带给她，她觉得很好很开心，就是希望可以透过我的表演然后让他们觉得更好，对生活可能好玩啊开心，忘记难过的事情。但如果我就是带一点律动，可是就不要这么过时了。对，可以啊，没有。来，三二一，开始。第二个女孩子是给花，可以比较新鲜，然后生活可以有一点不一样的色彩。然后第三个呢，她有心目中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世界，然后她其实很想去，然后她也关联到了我做这个起承转合，就是从学校，然后旋转木马，她正在旋转。然后变到我们待会第三个舞台的这个璀璨星空，这个很霸气的舞台上面。刚才这个场景其实我们总共录了两三次，其实第一次的时候它比较像是自己来玩这个游乐园，甚至是说自己来认识这个游乐园。那后来呢，我跟导演设计的，我觉得会是说我希望可以带着粉丝一起来到他们想要进去的这个游乐园的这个场景，然后我们一起来认识这里，然后来玩这个地方，我觉得会比较开心，比较有氛围。啊，好，你自己加一些设计是吗？啊，就那多米诺骨牌是不是你自己的？像是这些蓝色的这些书本，我就把它设计成像是骨牌一样，对，然后把它叠起来，然后用球去丢这骨牌，然后让它可以有一些比较动态的比较活起来的东西，让它变得更精彩一些。然后待会我可能会再拍一次，我想要拍一点更好玩的不一样的。开始。这里大家希望看到，希望看到。观众里大家希望看到，希望看到。请保持现有高度，现有高度。听说一条过了，我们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接下来是九岁。啊，一样颜色，这个还不错。九岁的时候，我确实很喜欢唱歌。OK， 这个呢，我就考没。十六岁。这是什么？哦，不讲了，我不知道这是什么胖，我以为是裤衩。
不要笑，谢谢啊。哇，一朵花，今天现场的花，不知道今天现场粉丝收到花开不开心，反正我是很开心，送你花我挺开心的。这个就送我自己，因为我自己很感谢哦。OK， 接下来呢？哇，是不是太重了？ Are you serious？ 是因为我的手指很有力，所以这个是练手指，它很重，其实。这是什么？炒火锅哎，这我还没吃过哎。哇，他说你能挑战吗？今天回去就把挑战掉。嗨，嗨，准备的怎么样？又见面了。准备的怎么样吗？要彩排啊。对啊。就是工作除外时间就赶紧排，因为还是有其他工作就是同时在进行，所以其实当时还蛮担心的。所以今天是第一次来现场。对。已经看到舞台了吗？还没，现在是第一次。哦。啊，够了，够大了。我老师要对。OK。五、四、三、二、一。这个到时候再定一下吧。要下来吗？你要跳下来？没有，我做不下来。这是最新的，总共有三次，最后一次啊，什么第二次？最新，第二次。声音后来都没问题。也许你不会为我停留，那就让我站在你的背后。那么偶像练习生最终出道组合的第二名，他是来自传奇新娱乐公司的陈立农练习生。首先先感谢我的很辛苦很辛苦爆肝投票的全民制作人们，我有看到你们很积极的想要让我在 top 2草普 2， 我真的很感动，我们一起做到了。比起现在跟出道，现在又比出道当天又更快乐，因为当出道的时候，其实你并不知道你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但因为你现在从出道到现在，你已经经历过180天，你知道你这180天都很充实，所以我觉得这是很值得的，也很骄傲的东西。你终于说出口，其实你早就已经不爱我。为什么要低着头？知道这玩笑骗不到我。我是从福州来的农唐，我是河南来的，广州来的，我是四川过来的，我是从南京过来的，我来自山东，坐了一夜的火车来北京，坐了10个小时的火车，坐了15个小时，火车坐了21个小时，坐了12个小时，坐了20个小时的火车吧，然后到这儿来，因为18岁生日会很难得，所以就一定要过来。相信彩虹。
的一些祝福，希望今天晚上可以送给你，我们一起来看大屏幕，好吧？我要看吗？你当然，我还要送给你的。我现在可以看，我可以不看吗？现在故意在彩排的时候不看，因为我希望最初的一个反应是真实的回馈给他们。兴奋吗？跳女孩吧，对啊，因为很久没跳，然后再次唱这首歌，觉得开心。开灯，开灯，开灯！我是从一月份，就是《偶像练习生》第一期就一直追到最后。我是从1月19号节目播出那天，我是6月2号那次他第二次上快乐大本营，因为我也是一个学生，我也希望可以在自己努力的同时与他一起进步。到底要什么姿态才不会显得我在失败，因为他一直在给人惊喜，他的那份懂事和善良真的让人无可抗拒，真的他太好了。不要在乎外界那些声音，就是我们会一直陪他一起的，就希望陈琳能以后要一直开心的笑下去，然后不管有什么事，农堂一直都在你的身边陪你飞。为了你上山下海，为了你掏空口袋，满足你眼神里的期待。以后事业如何，会走得怎么样，我就希望你一直健康开心，能获得你想要的人生，然后赶紧给妈妈买一个大房子。为了你眼神里的崇拜，女孩不想看你受一样的伤害，所以学会溺爱，一而再再而再三而再的在的，这么才是你真正要的，请原谅我不想要那么快就和你分开。再来，13岁，糖果，感觉就像农场一样。哇，泡面跟牛奶。很好，这两个棒，这两个都是我宵夜必备。来，哦，这个厉害！我跟你说，我现在很想吃，但是呢，我不会吃，为什么？因为我等一下要吃饭。吃完饭呢，它可能会成为我的饭后甜点。谢谢爱心月。6岁，哇，这多一条裤子可以穿了。哇哩呢，做文本。我要把它封印起来。好了，这边呢就是所有的爱奇艺娱乐为我准备的18年生日礼物。那今天我已经全部把它开完了，对，感谢爱奇艺娱乐这么用心的帮我准备我的生日礼物。那今天的开箱就到这边结束了，拜拜。看到几千人一起喊着名字的生日快乐的时候。很开心啊，今天有农民陪我一起过生日，还有我家人也在啊，所以其实蛮高兴的。今天既是我成年之际，又是我开心之际，所以其实18岁与没有18岁其实没有太大的差别，对，只在于说哎，成年了，我觉得是一个值得纪念的一刻。吃什么能够长这么高？应该是吃阿嬷煮的饭，香肠。那煮好吃？哎，当然，肯定啊，阿嬷煮的饭最好吃了。你是不是喜欢我？找出这句话重复的字。啊！哈哈哈哈。